韩国政坛风云再起，一场突如其来的总统选举牵动东北亚政局，让我们一起深入解析这场选举的来龙去脉。 韩国将于六月三日举行总统大选。本次选举之所以提前登场，是因为前总统尹锡月去年底因戒严风波遭到弹劾。<noise> <noise> 재건하고지켜낼것입니다。媒体与在野党双双质疑总统试图扩权，引发社会强烈反弹。最终，国会通过弹劾案。宪法法院在今年四月以八票同意、零票反对，正式免去尹锡悦的总统职务。根据韩国宪法规定，总统职位出现空缺时，必须在六十日内举行补选。本次选举的赢家将在四日立刻举行就职典礼，展开五年的新任期。 在三位主要候选人当中，李在明在多数民调维持领先，支持率一度超过百分之五十，但后期略有走低。金文洙则逐步攀升至封关民调的百分之三十六点八。值得注意的是，改革新党候选人李俊熙也拥有百分之十点三的支持率。他与金文洙同属保守阵营，两人之间若产生弃保效应，可能让金文洙翻盘成功，一举超越李在明。 在五月十八日举行的首场电视辩论会，李在明与金文珠两人针对经济政策正面交锋。李在明提议投入一百兆韩元发展人工智慧，并推动四点五天工作制，改善劳工与家庭生活。他还提出修改宪法，允许总统连任，并强化限制戒严权，避免权力滥用。 소수가 동의하지 않은 모든 것을 반대합니다. 민주당 보고 독재한다 이런 얘기 하시, 하는데, 거부권을 대통령이 41번 행사했습니다. 대통령 탄핵해야 마땅하지 않습니까? 국무총리, 현재 재판관 임명을 안 해가지고 탄핵을 기각시키려고 하는데, 당연히 탄핵해야죠.

双方立场相左程度可见一斑。台大政治系的张登吉教授解读本次大选如何左右韩国未来的政策走向。目前因为双方差距在十左右了，我还是比较注意到的，还是李俊熙的部分，他最后会不会宣布弃选来支持？ 呃，经文书这个可能会影响比较大，因为李俊熙毕竟有百分之十，那经文书现在是三十多，如果两个加在一起四十几，那大概跟现在的李在明就差不多是等量齐观，两者的差距可能就会缩小到百分之三到百分之五之内。李在明也并没有明确讲说他一定拒绝跟美国合作的立场，所以你看，美国不会表态，日本不会表态，中国不会表态。 台湾目前对韩国政局影响是很小的。选战之中难免风波不断，先是三位候选人陆续接获威胁信件，后有不明人士持刀枪接近党部大楼，韩国警方因此强化全国为安。曾经遇刺的李在明更是全程穿着防弹背心出席活动，对袭击的高度担忧反映出政治对立或已成为韩国社会的现实。这场选举不仅是党派与候选人之间的对决，更是一场攸关韩国未来的抉择。 面对经济挑战、社会分裂与地缘风险，新任总统将肩负重任，选民的抉择也将决定韩国未来五年的发展面貌。